我们在拆老车内饰的时候，因为塑料老化，经常会把里面的爪子拆断，像这个样子。修理厂一般会选择用玻璃胶，但是打了胶下次拆更麻烦。而且我个人看法，这样有悖工匠精神。我的方法呢也很简单，只需要一个小小的手工钻就可以了。找一块废旧的塑料，剪出合适的尺寸，然后钻个孔，打2个螺丝，像这样就做好了。大家可以看这3个爪之前都断过，这是之前拆仪表台，底座也拆断了，就是用这种方法固定上了。比较受力的地方可以用玻璃钢做一个固定口，非常结实。以前也用过热熔枪、玻璃胶这些东西，直到有一次废气管漏气，改装店老板说打胶还叫修车吗？这就是改装店给我重新打造的废气管，所以用心玩车，拒绝打胶。